结了惠利、维娟以及彩媛等多位偶像艺人的全新综艺《惠维李瑞彩帕》在近日正式开播。女孩们在节目中不只是互相见面玩游戏，还要接受节目组的许多挑战，更是相当有趣。在节目中，当女孩们刚见面时，维娟就因忘记曾和彩媛打招呼而展现出绷带美女的可爱魅力。我泰国갔다왔어요泰国，저도泰国갔죠갔죠아찍었어요가서만났어못지못했어요못봤다나뭐나뭐봤는데인사도했는데인사도했는데너니어야어머어떡하냐진짜인사도했는데언제봐안녕히